力钢钉枪，操作简单，无需接电，威力强大，穿透力强，一击一发，结构简单，防滑握把设计，对准枪口，装钉一发。枪管垂直对准地面或墙面，稍作施力向下或向前推，手动后拉排扎，轻松穿透木板、砖墙、钢板、水泥等多样装潢材质，轻松穿透6毫米钢板，轻松固定警示柱。轻松施作各式装修。